乔允哥瞅着王婆没留神，在他身旁蹭楞的一下子就闯过去了。闯过去之后，他就奔那后屋里边跑。王婆一看，可坏了。王婆知道啊，西门庆跟潘金莲就在那屋里呢，这要让乔运哥闯进去让他看见，这事儿可就麻烦了。王婆转身就撵着运哥。王婆也真急了，这王婆那可厉害，沙子拉创，摔打眉毛皱，讲哭讲闹，要什么有什么。他几步撵上乔运哥，一把就把他后脖领子给薅住了，薅住这后脖领子往怀里边一带，你个小猴崽子，你往哪儿去呀？差点没把运哥给带个坐堆儿。运哥倒退两步，一回身，哎，你拦我干什么？我就是见见西门大官人，我这哪来的西门大官人？你胡说八道什么呀？啪啪，给他俩波溜。他这一给他俩波溜，乔运哥拿手那么一躺，王婆这胳膊一扬，咣啷，他挎着一筐呢，筐里边有一筐雪梨，这一筐雪梨可就洒了。梨一洒，在地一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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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乔运哥马上猫腰，他要捡这梨。他是做小买卖的，以卖梨为根本呢，他看梨洒了，能不捡这个吗？他一捡这个，王婆可就得了手了，在后边照着乔运哥那脑袋就开打。你个小猴崽子，你个小猴崽子，你跑我这找什么西门大官人？我这哪来的西门大官人啊？别样啊，别样，别样，别样，照脑袋一劲锤。这运哥呢，现在就合计了，我是捡梨呀，我是跟他打仗呢，我要是捡梨就得挨打，我要是挨打呢可以捡着梨，两者一权衡，干脆我还捡梨吧。但是他手捡梨，这嘴不闲着，嘴里边一直是叨咕，你少来这套，你骂我小猴崽子，你好，你是个老撮合山，你是个马婆溜。什么叫撮合山？什么叫马婆溜啊？这个撮合山很容易知道，就是说得男女两个人往一块撮合。马婆溜呢，马婆溜跟撮合山是同等的意思，也就是说给男女两个人往一块拉线儿，搞不正当的关系，做这个事儿的人叫马婆溜。这可能是宋朝时候的流行语言。为什么叫马婆溜呢？江湖广籍这个书里边啊，有这么个解释，说北边的马群呢，每匹儿马总要带几匹客马，这样估算一下呢，100匹马里边就有6匹儿马左右，因此呢叫马婆溜。这种解释比较牵强。另外还有一种解释，就是说有个姓马的马婆，这个马婆呢就善于干这种事儿，他在街上这么一溜，就能看得出谁跟谁可以往一块牵，所以呢叫马婆溜。后来呢把这马婆这个婆呢就改成了三点水的这个破了，反正是点出何处不好考究了。今天这运哥骂王婆是马婆溜，这可倒是名副其实。王婆呢一听运哥骂他，他这火就上来了，使劲就捶他这脑袋，捶着捶着，王婆这胳膊上啊带着个银镯子，这个银镯子就秃噜下来了，秃噜下来就挂到这拳头面上了。他正好抡起拳头来，照着运哥这后脑海帮，最后这拳头那镯子正垫上，运哥就教着这下子比哪下都重。哎呦，好王婆，你怎么带榔头来了？他哪知道那是镯子垫的，也偏赶上运哥已经把这梨捡完了，他挎着筐站起来往外就跑，这王婆在后边就撵，一直撵到门口这儿。王婆那还不依不饶呢，手扶着门框，指着运哥破口大骂，你个小兔崽子，你个小歪了丧的，你个缺了德的，你跑我寡妇门前你欺负我呀，你寻思我这个寡妇是好惹的啊？
寡妇门前是非多，你知道吗？刮风下雨都不往我这下，你往这惹祸我来啊！告诉你，老娘这辈子守寡守得清清白白，谁敢说我个不字啊？你个小兔崽子来惹我啊！我把鞋底板子抬起来比你脸干净！你配？你配？你欺负你奶奶！骂着骂着又长上一辈去。这功夫，运哥呢？运哥钻那胡同里去了。运哥跑那胡同里边摸摸这脑袋，哎呦，鼓起来了，像枣那么大一大包。哎呀，运哥心想，王婆，好啊，今儿个你把我打了一顿，这事儿咱们就算完了吗？不能就这么完。你不说是西门庆没在里头吗？我到底瞧瞧他在里没在里，我在这盯着。运哥这梨也不卖了，挎着筐就在胡同口这儿一藏身，一会儿探脑袋往外瞧瞧，一会儿伸脖子往外看看。王婆这顿骂完了之后，街坊邻居们有的听着了，谁也不管。为嘛呢？王婆这种事儿啊，那办的太多了，经常出来骂街，有的时候没人招他，没人惹他，他都站在街口上骂闲杂。大伙儿谁也不理他，运哥在这儿盯着。时间不大，就看有打那院子里边，西门庆出来了。西门庆迈着方步，若无其事的样子，奔着自个儿家的方向走过去了。运哥心想，你不说西门庆没在里吗？啊，这不是西门庆吗？又待了一会儿，潘金莲出来了。潘金莲走得比较匆忙，王婆家离潘金莲家也近，出了这个门就进那个门，看潘金莲急走几步就进了自个儿的家了。运哥心想，嘿嘿，照此一说，老百姓说的都是实话呀，这西门庆跟潘金莲两个人罗合上了。哎呀，心想，武大武大呀，你在街上天天卖炊饼，走东街串西巷，你怎么会知道你老婆跟西门大官人扯到一块儿了？这个事儿啊，我得告诉他，不能让武大戴这绿帽子。不管怎么说，武大是做小买卖的，我也是做小买卖的，我们都是做小买卖的，穷人像穷人。对，想到这儿，这运哥挎着筐就可街上转。他干嘛呀？他找武大郎啊。转了几个胡同，这阳谷县有多大地方啊，运哥也知道武大郎常在什么地方转，就在一个大胡同口上跟武大郎见了面了。老远的看着武大挑着这炊饼担子奔这儿来了。哎呦，武大爷，嘿，您这炊饼卖的怎么样了？武大一看是运哥，认识。别看两个人年龄悬殊，但都是做小买卖的，平素见面都是平等对待。哎呦，运哥啊，你这梨卖的怎么样？梨呀，别提了，一个没卖。哎，我说武大爷，吃饭了吗？武大说还没有呢。没有啊？你不用吃饭。我怎么不用吃饭呢？嗨，你喝西北风就行了。哎，你说是什么话？我怎么喝西北风啊？你有道行了。说这话，运哥一拍武大郎的后脊背，啪啪啪，啊，行啊，硬了，已经硬了。什么玩意儿硬？盖儿硬了？什么话？小兔崽子，论辈儿我可是你的长者啊！你跟我开这玩笑？我不是跟你开玩笑，武大爷，你当上了。我当上什么了？运哥一伸手，这五个手指头一比划，你当上这个了，混蛋！你再说这，我扇你嘴巴子！我跟你还说瞎话吗？啊，
我平常跟你开过这个玩笑吗？我这是跟你说的是真话，真话，那可不，你戴上绿帽子了。放屁，我戴绿帽子，我家那媳妇什么样我知道，你知道什么？哼，你给我整这个，小兔崽子，我在清河县的时候就有不少人说这个，说我老婆长得漂亮，将来我得当硬盖的。其实我那金莲呢根本没有那些事儿，谁也不能把他如何，谁也不能。那是在清河县，这不是阳谷县吗？到这儿就不那样了。你瞧瞧这儿，说着话这运哥把脑袋往他那一伸，一指自个儿这包，哎呦，这谁打的？谁打的？王婆，那个老撮合山。那王婆怎么打你？王婆怎么打我？就因为你，不因为你我能挨打吗？嗯，你怎么因为我呢？我怎么因为你？这里边说来话长了，你不是不信吗？今儿个我就跟你说说，从头至尾，整个过程我跟你讲完了，你就全信了，是吗？啊，怎么的？那好，那你跟我说说。我跟你说说，就这么说啊。从早到现在我还没吃饭呢，还饿着肚子呢，挨了顿打，因为你不得请我吃一顿？武大郎一听，好吧，那我请你吃一顿，走，你说上哪有个地方就行啊。来，武大郎挑着这炊兵担子，跟运哥两个人找了个小酒馆进去，把这炊兵担子放在酒馆的后院里，运哥把这梨筐放到桌子上，俩人坐下了。掌柜的过来了，二位您用点什么？武大郎说，用什么都行啊，运哥你说。云哥说，我说干嘛呀，今儿个你请客，你花钱，你看着点。武大郎说，这样吧，掌柜的，来一盆花生豆，再来盘咸茄子，再来个炒豆芽，云哥一听，我说你就给我这个菜吃啊，啊，你也太惨点了。哎，云哥，你知道我这卖炊饼我能挣几个钱呢？好，我再来个好菜，来俩咸鸭蛋。掌柜的把这四个菜端上来了，酒拿上来了，武大郎给云哥把酒斟上。云哥你说吧，究竟是怎么回事？云哥说，等会儿我先把这酒喝了的，一杯酒下肚，你给我倒上。哼，你这个小兔崽子啊，跟我卖关子。好，再给你倒上，又倒了一杯酒。倒完了，运哥又喝了三杯酒过后，武大郎把这酒坛子在怀里一抱，这回你得跟我说，你要不说我可就不倒酒了。哎，应哥一琢磨，我说不说呢？俗话讲奸情出人命啊，这事儿我要说出来，武大郎万一真要火了，再出了人命，这怎么办？哎呀，刚才我不该跟他说这事儿，干脆我别说得了。我说武大爷，我呀刚才这个嘴呀有点太长了，不该跟您说这事儿，这事儿啊我看就那么地吧，拉倒得了。武大一听，什么拉倒？你小子诓我酒喝啊？没有这个事儿，你愣说有这个事儿，那我跟你可没完。哎呀，运哥一看不说还不行了，哎，那好吧，那我就跟你说，武大爷，这个事儿啊可是有点太憋气窝火呀。我跟你讲吧，他是这么一回事。
运哥就把刚才他上王婆那茶房里边去从头至尾的整个经过全都说完了，尤其是后影他在胡同口盯着，眼瞅着西门庆从里边出来了，紧接着潘金莲又从里边出来了，这就是刚帮应证。怎么样，武大爷，这回您信了吧？武大郎听完了运哥说的这些话，俩眼睛直了，这个老实人，这个懦弱者，没经受过这个，别的事儿他都能够承受，这个事儿他可不能担待呀。哎，云哥，看来这是真有这么回事了，这我得谢谢你呀。不过我不能跟他玩呐，西门庆他虽然是阳谷县里边有名有脸的人物，他霸占我老婆，我不能让他。哎哎哎，武大爷您别着急，别上火，您想把这个事儿弄清楚不？我怎么不想？就是我想您也应该把他弄清楚，不能让他，我都替您抱打不平。咱们都是做小买卖的，咱们平素惹不起像西门庆这样的人，可是他要是骑着咱们脖子拉屎，那咱们不能干。别看咱们是小人物，他是大人物，他干这个事儿，小人物急了也能跟他大人物干一下子。俗话说呀，捉贼要赃，捉奸要双啊。武大爷，您要想整这个事儿，必须得捉奸捉对儿，捉不着对儿，那西门庆都不能承认呐。人家衙门口里边踢得开，腰里边有的是钱，说一不二，阳谷县里边干什么事儿你都干得成，咱们爷们干什么事儿都干不成。所以现在你就得抓住证据。嗯，我抓这个证据。你说小子，我得怎么抓这证据？怎么抓呀？我帮你忙。他们两个不是一条两天的，你们只是街上老百姓没有不知道的，我一打听他们都跟我说。当然您听不着这些话，人家背着你呀。明天您呐少做点炊饼，到街上转一圈，您就绕回紫石街来。我呢挎着我的梨筐也在紫石街那块转悠转悠，然后呢就在王婆茶坊对过靠东边那胡同口里头，我等着您。您呢也到那个地方把炊饼挑子撂那儿，您藏着，我过去，我逗弄那王婆去，我把他逗弄出来之后，我想办法把他框出来到旁边啊，我把他制住，让他动不了身儿。然后我一吵吵，您就从胡同里边出去，出去您就往院里闯。哎，闯到院里边您就往屋里奔，倒在屋子里边抓住铁证据了，您就上衙门口里边告他，这就行了，治这小子一下子。好，就这么的。明天我去捉奸。哎呀，我兄弟武松没在家呀，我兄弟要在家的话这事就好办了，让我兄弟去。哎呦，我的武大爷，有你兄弟替他哥哥捉奸的吗？啊，这事儿就得自个儿去，你兄弟在家也不能帮你这忙。那好，那我自个儿去，我喝出去了，我有理，我怕什么？就是啊。俩人在这儿吃喝完了，又打这酒馆里边出来了。武大郎请的运哥，武大郎看运哥走了，自个儿挑着这个炊饼担子往家里来。回家的路上，这两条腿都没劲儿了。武大郎自个儿心里就想啊，哎呀，
老天爷呀，老天爷呀，你怎么专让这些老实人贪这些窝囊事儿呢？嗯，早不贪晚不贪，但让我兄弟出门的时候让我贪上，我武大郎活到现在不容易呀，我从小受苦受累呀，受到现在娶了个媳妇儿，我是娶了孽来了。在清河县的时候，因为这媳妇儿，我挨人家打，受人家骂，我都忍着。搬到阳谷县来了，又摊个这个事儿，我兄弟还没在家。哎呀，你说我这命怎么就这么苦呢？想到这儿，抹了眼泪了。他这一抹眼泪，听身后边有人说话：“武大爷，哎。”他一瞅，运哥又追上来了：“还有什么事？”“哎呦，您怎么哭了？”“嗨，您哭什么呀？啊，您男子汉大丈夫啊，不能抹眼泪啊！你看我帮您忙，这怕什么？啊，就是啊，我有点难受。我告诉您呐，您今天回去，情绪上可一定要稳。”别让您老婆看出来，要看出来之后，明儿他不上王婆那儿去了，你可就抓不着了。哎哎，我记着呢，小子，你别看你岁数小啊，你比我知道的都多。得，我这都跟您这样学的，去吧。运哥走了，武大郎挑着炊饼担子回了家了。进屋之后，把这炊饼担子往厨房里边一放。潘金莲满面春风迎上前来：“大郎回来了。”“哎，回来了，饭菜都给你做好了。”说着把菜摆到桌子上了，把酒端上来了，给武大郎倒上了。潘金莲坐在对锅陪着武大郎喝酒。武大郎瞅着潘金莲，心中暗想啊，哎呀，金莲呐，你是长得挺漂亮啊，你这个人这么漂亮，你怎么不办漂亮事儿呢？嗯，哎，眼皮一麻的端起酒杯来喝了一口。潘金莲一瞅武大郎这个眼圈红着呢，大郎，你哭了？谁惹你了？谁欺负你了？没有，哎，别提了。金莲呐，今天呐，我在街上走着，我忽然想起武松来了。我琢磨着，他该回来了，这么长时间怎么还没回来呀？一想起武松啊，我就难过呀。我们哥两个不容易呀，哎，我们哥两个感情深呐，所以我就掉了两滴眼泪。嗨，这个值得吗？用不了几天他就回来了，我琢磨着，多者半月，少者十天，他准到家。哎，但愿如此啊。金莲呐，王婆那儿还有活吗？啊，还有点活，还得做个十天半月的吧。潘金莲这个时候要说王婆那儿没活了，从明天开始我就不上他那儿去了，这武大郎都可以干戈休矣。他一听还有活，还得十天半月的。武大郎心想，看起来你是跟西门庆弄得挺热乎啊。哎，这个奸我是非捉不可了。一夜无话，到了第二天早晨起来，武大郎也没有心思做炊饼了，每天都做八龙扇炊饼，今天就做了三龙扇炊饼。但是潘金莲没注意，这些天来潘金莲跟西门庆两个人来往亲密，多次幽会，对西门庆已经有了很深的感情了。潘金莲觉得西门庆这个人风流倜傥，非是武大郎所能比拟的。潘金莲从心里边特别膈应武大郎，但是表面上又得装出一副很高兴的样子，为了让武大郎别看出破绽。
武大郎把这三龙扇炊饼做好了之后，挑着挑子他出去了。出去了，潘金莲按照往常一样，在家里边照着菱花宝镜梳洗打扮了一番，淡淡的施了点官粉，轻轻的抹了下朱唇，一招利索之后，开开房门，迈步出去，奔王婆那个茶房里边去了。可是这个时候，那个小运哥已经在那胡同口藏身站住了，小运哥早就在这盯着呢。哎，潘金莲过去了啊，要待了一会儿的功夫，一看顺着大街那边西门庆也走过来了。这功夫武大上哪儿去了？武大挑着挑子上外边转去了。武大心里也想啊，今天这个奸我得怎么捉呢？就凭我这个小个子，听说西门庆那还会练武术啊，我打不过他呀，虽然我有理，那有理没有力呀。我呀，我买把刀，我拿着刀我剁他。对，想到这儿，挑着挑子上那刀剪铺里来了，见掌柜的。掌柜的，我买把刀。哦，您买把什么刀啊？是要切菜的，是要剔骨头的，还是剁肉的？啊，武大郎心想，我想买杀人的，但这不能跟掌柜的说。武大郎那是个软弱无能的人呐，他从来没想过杀人这样的事儿，今天逼得也没办法，他想杀人了。掌柜的，你就给我来一把快的吧。好，这把菜刀准快，您看怎么样？武大郎把这菜刀拿过来，拿手试了试，是挺快。武大郎为什么不从自个儿家里边带刀啊？他怕在家里带刀让潘金莲看见，发现破绽，所以上外边单独买一把刀。给了钱之后，武大郎把这把刀往怀里边一揣，挑着这个挑子就来到了王婆茶馆斜对过的这胡同里了。一看运哥在这儿等着呢，他来到运哥的身后，把这挑子往下一放，扁担往上一带，轻轻地问运哥来了没。他多想听到运哥回答他这么一句话，他俩没来，这样的话武大郎也就拉倒了。可是运哥回答他什么话呢？是这么说的，他俩都来呀。武大郎来到了王婆茶房对过这胡同里边，一见了乔运哥就问他说，他们俩来了没有？武大郎这阵多希望乔运哥向他回答他们俩没来，这样的话呢就证明这事是假的，一天云彩也就满散了。可是乔运哥向他回答他俩都来了，武大郎当时气得浑身就哆嗦起来了。哎，他俩都来了啊，好啊，这个贱人我跟他没完。武大郎下意识地伸手往怀里边摸了摸新买的那把菜刀的刀把。乔运哥一瞧，哎呦，我说武大爷，我说您这怎么回事儿？您呢，您还没捉奸呢，自个儿先哆嗦了，这怎么能行？哎，我这是让他们把我气的。运哥，你说下一步得怎么办？乔运哥说，下一步啊，我去找那王婆去，我把那王婆勾引出来，引到旁边。我跟您说呀，我有个绝活，打架专门用的招数，这叫老牛顶门。我把他引到旁边，我就给他来个老牛顶门，我把他顶到墙上。您记住，咱俩定好了暗号，我只要把他顶住了之后，我就学牛叫唤。我这一学牛叫唤，那就说明王婆已经被我控制住了，您就往院里跑，没人看门了，您准能把他们捉住。哎，好，我听你的，就这么地，你去吧。您可准备好了啊，注意听牛叫唤。这小运哥就奔着王婆这茶房来了。王婆啊还在茶房门里边坐着呢。这些天
王婆这个茶坊基本上不怎么开门了。为嘛呢？他用不着茶坊挣这几个钱了。西门庆天天上他家来，来一回就给他一回钱，一把一清账。所以王婆就天天做这个买卖，比开茶坊那利润大得多。王婆在这茶坊屋里边正坐着，乔运哥在外边就来了，站在门口。乔运哥用手点指：“哎，我说马不溜，快出来，今儿个我又来了。”王婆一听呀，这个小猴崽子啊，昨儿挨打还没挨够啊，今儿个又找上门来，又惹祸我来了，怎么的？错个山，你不打我吗？你昨儿不没打够吗？今儿个我还让你打，你接着来呀、啊！你出来，你敢不敢出来？你不出来，你就狗熊。王婆那可不在乎这个，王婆几步就从茶房里边走出来了。王婆心想：我得把这个小子得制服了，我要不把他制服了，他没事上我这儿搅和来。西门大官人要是一知道了，心里一烦，不上我这儿来了，这不就把我的生意给搅了吗？王婆，我告诉你，乔云哥，平素我可没招着你，没惹着你，今儿个你要惹得奶奶头上来，我可不饶你。你不饶我能怎么的？哎，你别跟昨儿个，昨儿个我跨着雪梨筐呢，今儿个雪梨筐我没跨，我今儿跟你好好的玩玩。嘿，你跑这欺负我这老寡妇来，我这老寡妇不是好欺负的。王婆说着上去啪就是一巴掌，他这一巴掌乔运哥往旁边就躲，他这一躲王婆接着还打，跟着撵了几步就挪开他这个茶房门了。乔运哥一看这地方行，他突然照着王婆这个前胸就是一脑袋，这一脑袋就顶到王婆的前胸上了，顶的王婆站不住了，往后倒退，噔噔噔噔蹦，后脊背正靠在这墙上。靠到墙上之后，王婆这俩手不闲着，照他这脖子打。乔运哥呢，低着脑袋觉出王婆打他脖子，乔运哥这两只手砰砰一下子把王婆两个手脖子给抓住，抓住两个手脖子，他往两旁边一使劲，把王婆两个手脖子也给摁到墙上了，脑袋顶着王婆的胃口这个位置，俩手抓住王婆的手脖子摁到墙上，王婆在这不能动了。这运哥虽然说还不算长成人，那也算是半大小子了，也有点劲呢。王婆毕竟也是岁数大了，王婆在这，哎，好啊，你个兔崽子，你想把我怎么的？我把你怎么的？我给你来个老牛顶门，门门。这在过路的人来看呢，以为这一老一少在这闹着玩呢。乔运哥跟王婆呢，这真有点半真半假。他这一学牛叫唤，那是给武大郎送信呢。武大郎在胡同里边，这心都揪揪起来了，就等着这牛叫了。哎呀，一听这牛叫唤了，这一声牛叫不亚如进军号。武大郎伸手把这切菜刀又打怀里就瞪出来了。切菜刀瞪出来之后，在那个扁担上面杠了两下子，杠杠杠杠杠杠，武大郎要捉奸了。他犹如一位将军冲向沙场一样，拿着切菜刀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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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奔着这茶房这儿跑来了。他往茶房这儿一跑啊，王婆发现了武大郎了。王婆一看武大郎来了，坏了，这要是让武大郎闯进去，这不就麻烦了吗？王婆想要喊呜呜，这武刚一喊出来，大郎出不来了。为嘛？乔永哥这脑袋使劲顶他这胃口，没没。王婆今儿早晨喝的是小米粥醋拌咸菜，让乔永哥这脑袋顶的王婆一个劲儿嘴里反酸水，这一个武喊完了，这酸水上来，武大郎这功夫就进了茶坊。进了茶坊之后，他手里边拿着这切菜刀，直接奔后院
他听乔永哥说了，过了小院就在那后屋。武大郎来到他后屋，这汤的一脚，这外屋门还真没插，一脚把门给踹开。就在武大郎把这外屋门给踹开的时候，王婆在后边撵过来了。怎么呢？王婆让运哥顶得直反酸水，他可有股激进呢。他一看武大郎进了院了，就知道这事要麻烦。王婆一着急，忽然想起来了，我这腿还闲着呢，我手让他摁着，前胸让他顶住了，我这两条腿不可以动他吗？啊，咣咣拿磕膝盖，他一倒乔运哥的这花盖穴，乔运哥脑袋略微这么一松，王婆一扒拉他，王婆就跑过来了。王婆跑过来，他就进了茶房。他进茶房的时候，武大郎已经到了他外屋了。王婆扯着嗓子冲着后屋就喊了一声：“武大郎，你干什么去？”这一声那是给西门庆送信儿呢。王婆心想：“西门大官人，你们可别让他堵住。”王婆还想往里闯，想拉武大郎。这功夫王婆刚跑没两步，觉得后边有人把他拽住了。谁呀？乔运哥。乔运哥把王婆的衣裳底襟给抓住了。哎，你往里边跑什么呀？你不要打吗？咱们接着打。王婆一看，哎呀，你这个小猴崽子，你个老马婆六。他俩这还没完，王婆喊完了之后，屋子里边的西门庆和潘金莲可就都听着了，他们也听到了武大郎到了外屋地下。武大郎他这个捉奸吵着把火的，武大郎拿着刀嘴里边不闲着：“你这个贱人，你办的好事我跟你没完。”他来到这里间屋，他用手一推这里间屋的屋门，这个门插着呢，棒棒棒棒棒棒，他拍门：“贱人，你开门，你开门出来，我来了，我武大不吃这亏，你出来。”潘金莲俩手推着这个门，两个人刚刚把衣襟整理好，西门庆站在潘金莲的身后。西门庆这个脸色也变了，西门庆害怕吗？他主要是理亏。西门庆一想让人家男人给堵住了，他不知道自个儿怎么办好了。他瞧了瞧这窗户，心想：要不我跳窗户跑，要不我往床底下钻。他就琢磨这事儿呢。潘金莲俩手推着门，回头看西门庆：“你怎么的？你干什么呢？”“啊，娘子，你说这怎么办？”潘金莲看到这儿，带出了轻蔑的一笑：“哎呀，西门大官人呐，你可真是啊！你平素跟我说的你的能耐呢？你不说你会练武术吗？啊？”你打过花拳张三，你又踢过花枪李四，你又说那回打群架你把六个人都给打跑了，也不把谁给扔井里边去了，你现在的能耐都哪去了啊？什么都不会呀。武大，这是个纸老虎，你连那纸老虎你还怕吗？潘金莲这话的意思就是递给西门庆了，你不要怕武大郎。潘金莲最了解武大郎，他知道武大郎最懦弱。潘金莲心想：自从我嫁给他那天开始，我就没看他跟别人打过架，净看他挨别人打了。今天武大郎来了，他能把你怎么的呀？你至于吓成这样？潘金莲这阵鼓捣西门庆去打武大郎，他想让西门庆遮盖他自己的这件丑事。西门庆一听潘金莲说了这样的话了，西门庆的胆子也壮了。好，娘子，你躲开。潘金莲往旁边一闪身，西门庆双手扶住这两扇门，武大郎在外边一劲敲门，棒棒棒棒棒棒。西门庆轻轻的把这门插管一点一点的开，快开开的时候了，咕噜，他抽冷子一下子，这门插管整个推开了。他把这两扇门往怀中一带，这门开了。门一开，西门庆堵着门就站在了武大郎的面前。武大郎一看面前站的是西门庆，武大郎这火可就上来了。
好啊，你这个小子，你欺负我老婆，我跟你没完。武大郎把这切菜刀就举起来了，他恶狠狠地照着西门庆就是一刀，这是懦弱人的勇敢。他唰这一刀就砍下来了，他刀往起一砍的时候，西门庆突然把这两扇门往快点一合，这么一关，哦，咣！这么一关门的时候，这刀砍下来，啊，嘡！一刀正砍在那门上，这刀砍在门上砍得还挺深。这刀刚砍到门上，西门庆突然把这门就又拽开了。这门一开，武大郎这刀啊出手了，这刀在门上多着呢。刀这一出手，武大郎整个的前胸就都闪个西门庆了。西门庆呢是练过武艺的，在这阳谷县县城内，西门庆的把式那还是有点名气的。他练把式就了为了打架斗殴不吃亏呀。西门庆这门开之后一看，武大郎闪在他面前的，抬起右脚使足了力气，这一脚就踢到武大郎的前胸口上了。西门庆这腿踢过沙袋子，踢过木头桩子，虽然说功夫不算成，但是一般打架够用。武大郎呢那是个老实人，从来跟人不打架，今天这是惹急了，活顶脑门子了，才拿着切菜刀到这儿来。他没有招数，不会躲闪，这一脚实实灰灰的就挨上了，嘣！西门庆这一脚踢到武大郎的前胸之后，把武大郎踢得离地有一尺多高，啊，嘣的一下子把这人给撅起来了，扑通就坐在地下了。武大郎坐在地下之后，想喊都喊不上来了，这脚踢得太重。他就觉得这一口气好像给憋住了一样，武大郎还没等想起身，西门庆跟着就出来了，倒在武大郎跟着给当当当，接着就是前胸后背好几脚，哪一脚都很重啊，把武大郎踢的当时就有点发懵了，脑袋眩晕就倒在这儿了。武大郎这一倒在这儿，西门庆转身往外就走。西门庆刚走到院子里头，王婆在前面也到院子里了。西门大官人，怎么样？哼，怎么样？想收拾我的人还没生出来呢，他在屋里躺着呢，你去看吧。王婆身后边可就是乔运哥，乔运哥本想还撵过来抓王婆，乔运哥一看西门庆又打屋里出来了，乔运哥就没敢撵。乔运哥这功夫在那茶房屋里呢，他听西门庆一说想收拾我的人还没生出来呢，一瞅西门庆那个得意的样子，而且还气愤愤的，乔运哥心里咯噔一下子，哎呦，坏了，这吴大爷呀捉奸没捉成，让西门庆给打了。小运哥暗想，这功夫我也不能上啊，我要是一上，这西门庆还不得连我一块打呀。西门庆听说是好武术啊，我哪是他的对手啊，干脆吧，光棍不吃眼前亏，我先躲躲吧。这乔运哥一转身由打茶房里边就跑出去了，滋溜一下子越过了大街，跑对过那胡同里边藏着去了。西门庆迈步走出茶房，他回家了。这边王婆走进了屋里，潘金莲又打里屋也出来了，看了看躺在外屋地下的武大郎。这阵武大郎面色焦黄，两个眼睛发直，直瞪瞪的，他瞅着潘金莲，看着王婆。潘金莲两眼含泪，这时候他一劲儿直哭。潘金莲此时此刻的哭是一种复杂心情的表现。他来到武大郎的跟前，大郎，你怎么样？王婆也过来了，哎呦哎呦，你说说这怎么说的？你看看，哎呦，我说武大郎啊，你感觉如何呀？啊，哎呀，这踢你哪了？武大郎在这半天不说话，
这才喘上一口气来。王婆一瞧，金莲呐，干脆吧，搀着他回家吧。哎，那好，大郎，你起来。潘金莲伸手来搀武大郎，武大郎这两条腿一点劲儿都没有，站都站不起来了。王婆一看，俩人架都架不起来的。金莲呐，你把他招给我，我背着，我背到你们家去。哎，潘金莲周着武大郎周到王婆的后脊背上，这王婆还真有把力气，背起了武大郎，就来到了潘金莲的家中，一直送到楼上，把武大郎放到这床上。武大郎还在那喘气儿呢。王婆看了看他，金莲呐，你好好的关照关照他啊。我到下边一趟。哎，王干娘啊，你要走啊啊，我到下头。王婆迈步就出来了。他出来之后下楼，潘金莲随后跟着也下了楼了。到楼下，潘金莲抓住了王婆。王干娘，你要走啊啊，我想回去看看。别去啊，王干娘，这事得怎么办呢？我没主意啊，您可别走。那好，我告诉你，没什么大不了的事儿，你就关照关照他，可能啊打他重了点，一会儿啊他就缓过来了，缓过来就没事了。那你说我现在得怎么办呢？你呀、啊、好吧，我先不走，我呀在厨房里边，我给武大呀做点吃的，我给他做碗热汤面啊，待会儿给他吃点，也许能缓一缓啊。那好，你就上去看着他啊，好好跟他说两句话。哎，潘金莲转身上楼了。来到楼上，一看武大郎躺在床上，还是那个样子，面如电叶，两个眼睛直直的瞪着潘金莲。潘金莲一看这怎么的了，给踢傻了。大郎，你感觉怎么样？老半天的功夫，武大郎不说话。武大郎这阵儿此时无声胜有声，他嘴里边没言语，心里边可有话呀。武大郎心中想，我武大郎不是男子汉，我捉奸都捉不了，我是个什么人？他感到自己丧失了做人的尊严，此时此刻心情，他是羞，他是气，他是恨，羞自己没有本事，他气的是潘金莲做这种事，恨他恨的是西门庆。潘金莲瞅武大郎这个样子，潘金莲眼里这泪水也往外流。潘金莲这阵他也有一种羞辱感，他感到自己办的这种事让自个儿的男人给堵住了，他感到羞，他心中同时还感到愧，他对武大郎感到有愧，他恨武大郎，他恨武大郎不该去捉奸，不该把他这点事儿给揭露出来。他瞅着武大郎，不知道武大郎心里边在想什么，他很想知道武大郎此时此刻要干什么。等了老半天，武大郎在床上倒着倒着，突然哭出声来了：“兄弟啊，这头一声哭啊，饱含着委屈，饱含着悲痛，哭了声他兄弟。武大郎这阵儿挨了打了受了气了，首先想到的是他兄弟武松。武大郎心想，我兄弟要在家多好啊，我兄弟要在家我能受这个气吗？他哭了声兄弟，这眼泪哗哗的往下就流了。他这一哭，潘金莲跟着这眼泪也流下来了。潘金莲这一哭，武大郎这个人还就这样，心慈面软，收不得这个，
武大郎哭完了之后，自个儿擦了擦眼泪。我兄弟怎么还不回来？你大哥受了气了，丢了人了。金莲呐，你别哭啊，我知道这个事儿不怪你呀，你呀还是好人呐，这都是啊那个王婆干的。那王婆呢？他上哪儿去了？大郎，王婆在下边给你做饭，告诉他他别做，他做的饭我不吃。他要在下边做饭，你把他叫上来。我有话跟他说，你去。哎，好。潘金莲又打楼上下来了，一见王婆，王干娘，武大郎要找你，他说有话跟你说。哎，找我？嗯，好吧。王婆迈步跟着潘金莲就上了楼了。这个王婆那是经过世面的人，她跟潘金莲可不一样。潘金莲不管怎么说那还算个厨，王婆这是老手。噔噔噔上楼之后，一进门假装的面带羞惭，哎呀，我说武大郎啊，您这一叫我呀，我这心里边噔噔噔的一个劲儿直跳啊，我觉得自个儿脸上发烧啊，我现在恨不能的呀，地下有个窟窿啊，我就钻里边去呀。武大郎啊，我可真跟你说肺腑的话，掏心坎子的话，我对不住你呀。这个事儿吧，就是怪我，谁也不怪。当初啊，我让潘金莲上我的家里边给我做寿衣，我就是看上大娘子这把针线活了。那个针线活是真好啊，我当时就跟他说，我说你做的这个寿衣我要穿上，将来死了见了阎王爷我都感到光彩体面。大娘子给我忙忙活活的干了那么多天的活啊，这些天吧还有别人又去他做活，可是没想到啊，上我家长串门这个西门庆啊，这个小子是这么一个人。你说吧，小的时候我当过他奶妈，我把他就当我儿子那么看待。他来了之后啊，天天在那看大娘子做寿衣，他站在他旁边就瞅那针线活。我还说呢，我说你个男子汉你看这干嘛，他说他将来还行学点针线活呢。我说没听说过，男人哪有学这个的，我哪知道啊，他看上大娘子了。唉，谁让大娘子长那么漂亮的，可是我怎么也没想到他对大娘子能有歹心呢。哎，这回呀、啊、我什么话也说不出口了。我是个老寡妇啊，哎，寡妇门前是非多，是非多，我就怕我这摊事儿，怕摊事儿偏偏就出事儿。你说今天让你这进去碰上这么一件子事儿，你说我这个老脸往哪高？喂，大郎啊，哎呀，我太对不住你了，我真想碰死啊，我真想上吊啊。这王婆说着假装还带哭音的，实际上眼睛里边一个泪花都没有。他这么一来呀、啊、武大郎对王婆这感情也转换了，要不说这老实人又厚道人呢。武大郎躺在床上看看王婆，哎，王干娘，行了行了，这事儿啊您就别说了啊，您这寿衣还做吗？哎呦，我不能让他再做了，我就有活我也再不能找他了，不做了。哎，不做就好啊。大郎啊，我给你做碗面条。不，我不吃，我吃不下去呀、啊、武大郎这阵就觉得心口窝里一发热，嗓子眼里一发咸，一口血翻上来了。王婆赶紧端盆过来给接着，这口血吐出来，王婆把这盆到楼下厨房里边给他刷洗完了，接着又跑上来用手巾给他擦了擦嘴角上沾的血迹。哎呀，你看这怎么说的，哎呦，提的够重的，都吐血了。好啊，
把这血吐出来就行啊，不作病。金莲呐，你好好关照他啊。那我回去了，大郎，你好好歇着啊，我回家了啊。哎，好，好。王婆出来下楼，潘金莲随后跟着也下楼。王干娘，您回去啊。啊，我回去。我告诉你，金莲，他干什么，你都得跟我打个招呼。你呀，年轻，没准主意，一切事儿都得听。何九叔接受了西门庆给他的十两银子，但是他的心里边对西门庆却产生了疑心。一边走着，他一边想。他想西门庆的为人，他也想起了武大郎的为人，同时他又想起了最近一个时期在子时街上老百姓接谈相议的这些话题。武大郎死得蹊跷，西门庆花十两银子要关照他，这个事儿可真怪呀，我得把这个事情搞清楚。武大郎虽然是一个卖炊饼的小人物，但是武大郎的兄弟那可是景阳冈上打虎的武松啊，县衙门里边那是都头老爷。听说武松不在家，他们家里边发生了这件事，如果他回来的时候一定要查问始末缘由。我是团头，我处理的丧事我弄不清楚，到时候可就不好报这个账啊。何九叔心中暗想，武大真是个老实人呐。他为什么对武大这么印象呢？说实在的，到现在何九叔还欠武大十张炊饼钱呢，那是十了天以前的事儿了。那天呢，何九叔家里边来了个客人，做饭不赶趟了，偏赶上武大郎在他门口这卖炊饼，何九叔就出来在武大郎这儿赊了十张炊饼，告诉他一半天就给他钱。武大郎说这事儿好办，挑着挑就走了。武大郎这个人有这么个特点，阳谷县里边不管谁买他的炊饼，有钱给，没钱就可以赊，而且你赊了他的炊饼之后，他绝不能主动地找你要账去，再见到你呀，好像他该你钱一样，还躲着你，就这么个厚道人。长了呢，人们谁赊了他的炊饼都及时给钱，正因为他老实，所以人们就不欺负他了。何九叔赊了他那十张炊饼之后，第二天就想给他钱，可是没找着武大，平常在街头巷尾经常碰着他，恰恰要找他的时候反而碰不着了。何九叔这心里边老放着这件事儿，可是没想到武大死了，他一听说武大郎死，这个炊饼账的事儿马上又想起来。何九叔暗想，我还该他十张炊饼钱呢，这个账我得上他棺材头里去还去。哎，一边想着就来到了潘金莲的家，推门一进来，一瞅呈现在眼前的是白茬子棺材，材头上写着字，亡夫大郎武直之位。棺材前面是供桌，供桌两边站着纸糊的金童玉女，供桌上摆着供品，有烧香的香炉，有两只蜡烛。这供桌前面呢，还有一个烧纸用的盆子，盆子前边是磕头用的一个蒲团。屋子里边很凄惨，何九叔看到这一切，点了点头啊，冲着那棺材，扑通，他跪下了。活者为小，死者为大。武大呀，我来给你烧纸来了。
旁边有纸，他拿起几张纸来，在那蜡烛上点着了，放在那盆子里边，让它焚烧。烧完了之后，磕俩头，何九叔站起来了，自己心里边默默的叨念：“武大，这回我是刚见你的面，然后我自己花钱买纸来再给你烧，啊？哎，这屋子里边怎么没人呢？潘金莲哪去了？有人吗？啊？”何九叔这一问有人吗，就听楼上边有人答话：“来了来了来了。”“谁呀？”“王婆跟潘金莲。”“他们两个人怎么上楼上了？”“上楼上边商量着怎么处理武大郎这尸首去了。”王婆跟潘金莲听见下边有人呼喊，两个人由打楼上急急忙忙就走起来了。王婆一看见何九叔，哎呦，何九叔啊，盼着您来呀，您怎么才到啊？快点吧，您看这事怎么办吧？金莲现在已经没有办法了。”“哦。”何九叔抬头看了看潘金莲，身上穿白带孝，一瞅潘金莲的相貌，何九叔心中暗想啊，我早听说武大郎有个好漂亮的媳妇儿，从没见过，今日一见，果然名不虚传呐。潘金莲长得非常俊秀，这俊秀里边略透着一点妖艳。虽然是穿着一身孝服，但是反显得她更加漂亮。看见潘金莲长得这个样子，何九叔心里就又琢磨了，这么漂亮的一个人，西门庆要是见到她，能放得了她吗？那是个花里边的蝴蝶呀，那是个采花的蜜蜂啊，这个小子在阳谷县里边是臭名远扬啊，三街六巷的大姑娘小媳妇没少让他糟蹋。看起来武大之死准与他们之间有关。他想到这儿，嘴里没说：“哦，这位就是武大嫂吗？”王婆就说了：“对对对对对，哎，这就是金莲，这是何九叔。”潘金莲过来给何九叔施礼：“啊，何九叔，您快想办法帮帮我这个忙吧。”“啊，好说好说。”“大郎得的什么病啊？”“昨天晚上心口疼病发作了，一会儿的功夫他就离开人世了。”“好，不要难过。”“哎，这是天数已定啊，大郎是好人，大概是他上天堂去享福去了，人都难免要走这一步，你也不要过于悲伤，保重自己的身体啊。”“武松上哪儿去了？”“哦，他奉老爷的命令上京城里边去了，头年就走了，听说最近就要回来，可是等到现在他也没回来。”王婆在旁边插话就说呢：“大郎啊，活着的时候啊，这两天就老说，哎呦，我想我兄弟呀，我兄弟该回来了，怎么还不回来呀？我琢磨着他这准是有点先兆，是不是他要死了，他自个儿这个心理上就有个变化呀？”“啊，也许是吧。武松他不知道他哥哥死了，是不是得等武松回来再处理丧事啊？”“哎呦，九叔啊，这可不行啊，你看看现在这天气一天比天暖和了，这武松什么时候回来没准日子。你说这个死尸在棺材里边放着，日子长了不就坏了吗？再者说了，金莲剩一个人胆小啊，屋子里边放着这么个白叉子棺材，出来进去的就多吓人呐。”“哦，哪有什么害怕的啊，武大活着是个老实人，死了也得是个老实鬼，你放心，他绝不会闹什么事儿。我琢磨着他要想这个家呀，顶多晚上自个儿溜达着回来，站在门口上看看也就得了。”“哎呦，你说的多吓人呐，这站门口看看，让谁看见也吓一跳啊。
嗨，我这么一说你还当真事儿了。我是想，如果五都头不见着他的哥哥的尸首，就这样把他火化喽，五都头回来追问起来是不是不好办呢？嗨，那有什么不好办的，对他嫂子说话呀。再者说了，我这个邻居我可以见证啊，等不得他回来了。您可得想办法把他烧了吧。啊，烧了？你们打算什么时候烧了呢？我看呐，越快越好，明儿就把他烧了吧。明天？昨天晚上死的，明天就出吗？那可不呗，还等着干什么呀。原来呀，我们还想请俩和尚给他念念经，结果这和尚啊哪也请不到。你说武大郎是不是苦命的，活着没享着福啊，死了想请个和尚都请不来。我说苦命人就苦命人对待吧，快点就把他出了得了。哦，那好吧，我回去合计合计。但是我是团头，有这么一个规矩，不管是谁家死的人，要想往外边出，我得先看看这死尸。棺材盖没钉钉吧？啊，还没有呢。把棺材盖搬开，我看看他。哎呀，别看了吧，人家说盖上棺材盖之后就不能再见天了。哪有这规矩啊？啊，这也没见天，这棺材不是在屋子里边停着吗？啊，可也是，不过这棺材盖可沉了，这我们两个女流之辈搬不动啊。不用你们搬，我搬。您非要看呐？啊，我得看。反正那模样也没什么好看的，这个心疼病死的都这样。我知道，我见过心疼病死的人。说着话，何九叔走到跟前，伸手一搬这个财头盖，他使劲那么一抠，嘎，这棺材盖就起来了。他往旁边那么一错，把这棺材盖斜错开了。何九叔手扶着棺材，探身形往棺材里边一瞧，正看见躺在棺材里边的武大郎。不看还则罢了，这一看把何九叔也吓了一跳。躺在棺材里边的武大郎啊，面色趋青，嘴唇是紫的，七窍还残留着血迹。虽然说王婆他们给擦了，擦完了之后啊，那个血又往外渗出来一点儿，定了血嘎巴了，而且有一只眼睛还微微的睁着。就这模样，谁看见都得头发根子发炸呀。何九叔看了这一眼，就嚼着脊梁沟一发麻。何九叔心里边暗暗的想：武大呀，武大，看这意思，你死得冤呐。何九叔心里有数了，但是没说什么。来，我把棺材再给你合上。咣，棺材盖又盖上了。王婆，哎，何九叔，他这模样怎么这么难看呢？哎，那个心病啊都是这个样，我听你说心病是憋死的，憋死还什么好模样。嗯，可倒也是。明天要想出的话，我今天回去得合计合计找几个人，另外呢也得办一办手续，你们听我的信儿吧，好不好？哎，明天您是上午来还是下午来？明天，反正是明天我能来啊。明天我要不来呢，你们就别动。您别不来呀，您无论如何得来。那当然了，你等着我吧。何九叔转身由打这儿出来了。出来之后，何九叔心中暗想：就这个样
我要把他送到火葬场，把他火化了。武松回来跟我要追问起责任来，我可担罪不起呀。这个丧不能出啊，我得回去跟我老婆子商量商量。这何九叔为什么跟他老婆子商量商量啊？何九叔的老婆这何九婶可是个有主意的人。何九叔当这个团头，在街市上不管有什么难心的事，回家都跟自个儿老婆商量，因为他老婆有点足智多谋，可以称作女中的魁元。何九叔回家跟老婆子商量去了。这儿呢，王婆跟潘金莲两个人在合计，我瞅他这意思好像明天他不来，哪能不来，他得来。他要不来的话，西门大官人能饶得了他吗？对，王干娘，今天晚上您看是不是您就别回家了，您就在这跟我一块作伴吧，好不好？怎么着，你害怕呀？我看这样吧，我把西门大官人给你找来得了。别去，你把他找来，他刚死了一天，让街坊邻里看见，这不好说呀。嗯，可也对，那就这样，今天晚上我就跟你作伴。话言未了，西门庆也打外边来了。西门庆到这干什么来了？打听一下何九叔是怎么安排的。王婆把刚才何九叔的所作所为跟西门庆这么一讲，他说明天安排人来。西门庆说，你放心，他说安排人来，指定安排人来，我已经给了他十两银子了，吃了人家嘴短，花了人家手短，他花了我的钱了，就得给我办事。可也对，西门庆陪着潘金莲和王婆在这待了一段时间，西门庆避嫌转身走了。他走了之后，天色慢慢可就晚了。潘金莲跟王婆两个人一块在这儿吃的晚饭，晚饭之后两个人就上了楼了。上楼坐下，潘金莲觉得有点六神无主，一个劲儿的问王婆，你说要是把他烧了，武松回来能不能问这个事儿？嗨，你管他问不问呢，他有来言你有去语，他问你你就回答他，你是他嫂子，他是你小叔，他能管得了你呀？没有什么证据，他就问不出什么来。可也是啊，王干娘，我看这两天您就天天在这跟我作伴吧，用不着，我今晚上陪你一宿，明晚陪你一宿，棺材抬出去之后啊，就不用我跟你作伴了，晚上西门大官人就来了。嗨，你先别提这个事儿了，我现在这心特别乱。乱什么呀？你这叫熬出头来了，知道吗？到了定更天了，远处桥楼上梆嘡更梆响过，就听外边起了风了。风声一起，后院子里边的杂草碎纸随着风刮起来，在院子里边沙沙之响，唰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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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潘金莲呢，在床边上坐着，王婆呢，在地下这椅子上坐着。潘金莲的身后呢是窗户，宋氏年间那窗户上面都糊的是窗户纸。忽然一阵小风吹过，呜，这窗户纸发出了一阵响声。就这一下子，潘金莲噔起来就站起来了。哎呀，王干娘，这什么声音？别害怕，别害怕。王婆说着话，她就爬上床来了，到这窗户这儿拿手就摸。哎，我告诉你，金莲呐，你呀不懂得这个，知道这叫什么吗？这叫窗户嘟噜。你糊这个窗户纸啊，有那么一点地方啊翘着角，没抹上酱子，没粘住。平常啊你感觉不出来，要是有小风这么一溜的时候，这个角这么一颤就打出这嘟噜来了，嘟噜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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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噜
就这个动静，知道吗？谁家窗户都有这种情况啊，别害怕。哎，你看我给你这么一摁呢，它就好了。说着话，王婆拿手一摁这窗户纸，就这功夫听那外边的院子里边啊，啪，王婆哎呦妈呀，蹦楞有打床上一咕噜，他下来了。他这一下来把潘金莲吓得站墙根上去了。哎呀，干娘你怎么的了？王婆自己故作镇静，他爸的，谁家把尿盆没放准，挂掉地下摔两半了，把我吓够呛。啊，那准是院子里边老王家。嗯，大概是。王婆说不害怕呀，这心里边他也哆嗦。王婆心想，今天我在潘金莲的面前，我得显出来格外的稳重，格外的沉静。金莲呐，我看这样吧，天色不早了，咱们就睡觉吧。啊，好，王干娘，楼下大门还没插呢，不要紧，我去插去。你晚上起夜不起？我不，我这上岁数人了，我晚上老起夜，我上底下，我把你们家那尿盆拿上来，咱们把这楼上的门也关上，晚上上厕所呀，咱连楼都不下了，对不对？啊，那好。王婆常上潘金莲家来呀。他们家尿盆在哪放他都知道，王婆就下了楼了，先把大门插上，然后来到武大郎的棺材前边，借着这两盏灯看了看这棺材头。王婆她心里边亏心呐，说是不害怕，她总是觉得有点胆虚，心想，我呀给武大郎烧点纸祷告祷告。对，他自个儿烧纸啊，也有点犯嘀咕。他冲楼上喊：“金莲呐，你下来，咱俩在这烧点纸，给他念叨念叨。”哎，潘金莲又打楼上下来了，就跪在王婆的身后。王婆跪在前边，拿了一大沓子烧纸，点着了，往这烧纸盆里边放。拿那棍儿一边拨了这烧纸让它燃烧着，一边嘴里边直叨念：“武大呀，你可是咱阳谷县子时街有名的老实人呐！啊，这个人活在世啊，难得撞个好名声，你好啊就好到底啊，活着落个好啊，死了也落好。你死了啊，金莲害怕呀，我呀给你们家金莲作伴来了，咱们老邻旧居的娘们们混得不错啊，你活着都关照着，死了啊也得关照着，是不是？别出什么事儿啊，阴魂有灵啊，多保佑金莲，让他没病没灾的，让他一顺百顺啊。反着说正着说，你们也是夫妻呀， 啊即使有点对不住你的地方，你也得担待着点啊，你是男子汉大丈夫吗？爷们儿的肚子里边走大车，娘们儿的肚子里边不穿梭呀。男人别跟女人一样，我给你呀多烧点钱啊，你拿着这钱呢上阴曹地府开个买卖，这个买卖做大了啊就发了财了，在那边要是发了财呢，你在那边再娶个一妻二妾的，要是再拖上啊，就给阎王爷多使上点钱，拖上个大财主家啊，那不就都有了吗？哎，我呀今天在这住，你可别吓唬我们，听见没有？他一边嘴里边叨咕着，一边拿那个棍儿豁那个烧纸。就这个功夫，由打这个大门的门缝底下就吹进了一股风，这一股风就把这个烧纸灰搅着往棚顶上飘，飘飘摇摇，飘飘摇摇。王婆一看，哎呀，今年你看见没有，这钱呢他收着了，你看这他飘起来了。他说着飘起来，王婆就叫着舌头跟他直发硬。其实他也是心虚呀。王婆烧完了纸之后，跟潘金莲两个人就上了楼了，顺手他把这尿盆就拿上来了，放在床头。两个人商量着怎么睡呢，潘金莲说我在里边睡，王婆说那我在外头，我胆大你甭害怕。潘金莲在里边睡了，王婆靠床边躺下了，屋里的门插上了，灯没敢吹灭，点着灯睡。
王婆躺到床上之后啊，开始心里边也琢磨，但又想，嗨，人死如灯灭呀，死了死了，一死百了，武大郎活着都没怎么地，他死了还能怎么地？他睡着了，王婆刚刚睡着，迷迷糊糊的时候，他就觉得这屋子里边一阵凉气之吹，睁眼一看，又打那个门缝底下往里边直吹风，吹风完了之后就往里边冒烟，冒完烟就叫这个烟就进来了，进来之后这一股烟在屋子里边一打旋，呜，就变成了武大郎，把王婆可吓坏了。王婆当时就觉着整个浑身上下所有的骨头节都硬了，就看这武大郎晃晃荡荡走到床前，用手指着王婆，这七窍往外还流着血，他说了话了：“王干娘，你刚才说的好啊，咱们两个不是老邻旧居的吗？我关照你们，你怎么关照我呀？你们是把我毒死的，我知道，我今天是要你的命来的。”说着话，他一伸手，砰，就把王婆的脖子给掐住了。王婆是一声惨叫，哎呀！王婆在床上躺着，他见武大郎走到他的跟前，伸手就掐他这脖子。这一掐他的脖子，王婆是惨叫了一声，哎呀！随着这一声惨叫，王婆她下意识的往后一坐，身子一弓腰，哦，扑通啪嚓，由打床上就掉到地板上了。掉到地板上之后，王婆只觉得这臀部挺疼，她拿手就揉这个臀部，眼睛也睁开了，知道自己刚才是做了一个噩梦。噩梦醒来之后是一脑袋冷汗呐。王婆揉完了臀部，就擦自个儿脑袋上这冷汗。她坐在这地板上，她自个儿心情平静了平静，往床上瞧了瞧。哎呦，她一看呐，潘金莲也坐起来了，直瞪着俩眼，正瞅着王婆呢。潘金莲怎么回事啊？潘金莲躺在床上根本就没睡着，她躺在那儿啊，前思后想，什么事儿都想起来了。说也怪，他跟武大郎结婚这么多年，别看两人躺在一个床上，可以说是同床异梦，他从来没想过武大郎。可是武大郎死了，他躺在床上倒想起武大郎来了。他想到武大郎跟他结婚入洞房的那一天是什么样子，他想到武大郎每天挑着炊饼担子到街上卖炊饼，出出进进那些个过程，以至于想到武大郎服毒之后在被窝底下那番挣扎，最后他看到了武大郎服毒之后七窍流血的那张令人惊恐的面庞。偏偏就在潘金莲刚刚想到那张惊恐的脸的时候，这王婆嗷的一声来这么一嗓子，你说那潘金莲受得了吗？扑棱一下子，潘金莲就坐起来。他坐起来之后一看，王婆坐地板上了，借着屋子里边桌子上边那盏灯光一看，王婆啊，这张老脸煞白呀，眼睛冷瞪着，白眼睛里边挂着血丝，因为刚才他真睡着了，不睡着怎么能做梦啊。这一脑袋花白的头发蓬松着，再看脸上鱼尾纹也挣开了，额头纹也揪揪了，这难看。潘金莲脸也吓白了，潘金莲这脸一白，王婆瞅着潘金莲她也害怕了。金莲你怎么了？王干娘您怎么了？哎，别提了，刚才呀，武大这个挨千刀的呀，他吓唬我来了，他晚上找我算账来了，要掐死我呀。
我这是一害怕，这不是从床上我下来了吗？哎，金莲，那怎么你没睡呀？我能睡得着吗？您从床上掉地下去了，我还能睡呀？啊，可也是啊。王干娘，您这脸色怎么那么难看呢？啊，哎呦，您这脸上怎么还有血呀？啊，我脸有血？我也七窍流血了吗？哎呦，这是武大要把我捉着走啊？啊，不对呀，我没摔着我这脸呢，我叫着我屁股蹲了一下子，怎么蹲了屁股脸流血呀？这怎么回事？王干娘，真的，您看，您不是七窍流血，您的脑门子上有血啊？他拿手一划了，哎呦，我这手上还有血呢，这哪来的血呀？这阵王婆才比较冷静了一下，她觉得自个儿臀部疼痛，扭头一看，嗨，把你们家的尿盆给坐坏了，尿盆这一坏把我屁股给扎破了，我拿手一划了，再上脑门子上一擦汗，就脑门子上都是血了。哎呀，王婆站起身来，把坐碎了的尿盆这些碎瓦片往筷堆敛活敛活，落在一起放到旁边，又来到这个桌子上的蜡烛跟前，把那镜子拿过来了，对着镜子瞧了瞧自个儿这模样，把脸盆搬过来，脸盆里有水，用手巾投了投，把这脸擦了擦，把手洗了洗，然后找潘金莲又要了点棉花，要了点布，把自己臀部的伤又包扎了包扎，一通上下忙。王婆忙完了之后，在床边这一坐，这心情还没平静呢。他看了看潘金莲，潘金莲那个脸还白着呢，怎么还白着？这阵潘金莲心跳过速，一分钟二百来下，蹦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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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蹦。你怎么的啦？你也没摔着，没碰着的。王干娘，是不是武大来找寻咱们来？嗨，别听那套，我告诉你，别看你王干娘从床上掉地下，但是我不怕这个。我告诉你，武大，你别折腾我们娘们儿，你要把我惹急了，我弄大钉子，我把你钉在棺材里头，让你死后不得翻身，要不然的话，我拿切菜刀，我照你棺材头里边看看看，我剁你七八十了刀，让你知道知道我的厉害。怎么着，我活人还怕死人呢？哼，金莲别害怕。王婆啊，口里边说不害怕，但是她心里边做贼心虚，这叫疑心生暗鬼。其实呢，人世上并没有鬼，只是人们呢做了亏心事，心里不平衡，在意念中就产生出鬼来了。俗话都讲嘛，疑心生暗鬼，昧心生厉鬼，亏心生恶鬼，把人做坏事叫做心怀鬼胎，就这意思。王婆啊，现在是嘴里头硬，心里头虚，她坐在床上稳定了一会儿，看看潘金莲脸色已经转过来了，瞧瞧窗户纸已经发白了，远处听见有鸡叫声，咕咕咕。天亮了，王婆的胆儿也壮了。哎，金莲，天亮了，没事了。我呀，把这碎尿盆先把它扔喽。王婆一猫腰把这碎尿盆捧起来之后，开开房门下了楼了。把底下大门开开，把这碎尿盆的瓦片扔到大街上去了，转身又回来把大门虚掩上，上了楼，到窗边一坐。哎呀，这一宿我也没睡好觉啊，这个武大没想到他活得那么老实，他死了不老实啊。好，你瞧着，赶明儿啊，我找俩和尚，找俩老道来，我呀念经把你镇唬住。话刚说到这儿，就听楼下有了动静了，有人哭。
王婆的脸当时又白了，潘金莲的脸绿了。王干娘，这怎么楼下有人哭啊？别害怕，这个 你等着啊，咱们仔细听听，是不是耳朵听离了？不能啊，我听离了，您也听离了吗？啊，可说的呢，是有人哭。哎呦，这武大在棺材里边出来了。王婆扑腾就手就在窗边就跪下了，冲着这个屋门往楼下说话：武大呀，我刚才说那话我那都跟你闹着玩呢，你别当真事儿啊，我知道你死的冤呐，你死的屈呀，你是阴魂不散呐，得了吧，事已到如此了，你就别跟我们没完没了的了啊，别哭了。嗯，他叨咕完了几句，听下边还哭。大爷呀，你死的冤呐。啊，哭大爷？王婆站起来了，他把楼上的房门一开，伸出脑袋来往下边一瞧，嘿，感情大老早的来了个吊孝的，正跪到棺材前边在那烧着纸哭呢。谁呀这是？有这么老早跑这来哭丧的吗？啊，金莲，快点下去看看。王婆跟金莲两个人由打楼上下来了，走到底下，王婆仔细一看，认得，谁呀？卖梨的那乔运哥。可我寻思是谁呢？我琢磨着别人不能办这个缺德事，大老早不管人家起来不起来，跑人家哭丧来，就你这个小猴崽子。乔运哥怎么来了？运哥跟武大郎感情挺深呐。不是感情深，你说乔运哥能给武大郎送信吗？能帮着武大郎去捉奸吗？武大郎这一死，乔运哥得着消息了，昨天他听到的确切消息。乔运哥觉得这里边死得不明不白，乔运哥呢又觉得自己是一个小孩子，人单力孤，没有办法对武大郎这个事情进行什么调查。但是他想到了，我得给武大郎去吊唁吊唁，昨儿个就买了一沓子纸，今儿个一早晨挎着筐借着出来卖梨的这个机会，先跑到这儿给武大郎吊唁来了。刚才王婆不是往楼下扔那尿盆，大门没关吗？乔运哥正好推门就进来了，他一看这儿摆着棺材，前面有供桌，乔运哥也不管这屋子里边有人没人，他咕咚跪在这之后，把这烧纸点着喽，就在这开哭。他哭得顶凄惨，哎呀，武大爷呀，哎，你老实人呐，你老实人不得好报啊！现在这叫什么年头啊？好人没好报啊，祸害一千年呐！王婆下来了，王婆这几句话一说，乔运哥止住了哭声了。我说你这个老马扑溜，你怎么又跑人家来了？呵，小兔崽子，你敢说我马扑溜，你个小猴崽子，你个老马猴，我怎么的？我想我武大爷了，我倒是我给他哭两声，怎么着？这不对了吧？那你也得挑个时间来呀。什么时间来？我白天没时间，就一早晨有点时间，我就这功夫来。我告诉你，乔英哥，你小子还有脸上这儿哭武大来呀？啊，武大的死就跟你有关系？跟我有关系？跟我有什么关系？你小子要不挎着梨筐上我的穷折腾去，啊，惹事生非，让武大生气，他也不至于犯着心疼病。他不犯了心疼病，他也不至于死。我告诉你，老王婆，你少来这套。武大的死，我看跟你有关系，跟我有什么关系啊？跟我这老太太有什么关系？跟你老太太有什么关系？跟你关系大了。就因为你，他才死的。你干什么事儿？你自个儿知道。我干什么事儿了？你说，你要说不出来，我撕你嘴。
我说，我到时候又说，没到时候了。到什么时候？你现在就给我讲。我不跟你讲。我跟你讲什么？你老婆磕的眼的。你现在是腊月的葱都黄了叶了，皱巴浆都没了水了。那么大岁数你还瞎扯着什么呀？啊，你干点积德的事儿。呵，这个小兔崽子，你今儿跑这儿哭来，你是数到我来了。你给我滚出去。我滚出去？这是谁家啊？这是武大的家，这不是你家。武大死了我来哭他来了。你要死了你请问我都不哭你。你个兔崽子，我也不死。你不死你快了。我告诉你，武大这不死了吗？阴曹地府就把你告下来了。他还缺个邻居，明儿就把你拽到阴曹地府跟他住邻居去。呵，这王婆说这话抄起擀面杖来就要打乔运哥。乔运哥站起身来跨着梨筐噔噔噔噔噔他跑了。乔运哥走了之后，王婆在这气得一股一股的，老半天的功夫心情才平静下来。哎呀，这武大这一死啊，我是整天不得安生啊。好不容易熬到天大亮了，潘金莲跟王婆两个人做完了早饭吃喽。这功夫西门庆就来了。西门庆此时刻那是满面春风啊。西门庆高兴，武大一死，他和潘金莲两个人勾搭成奸就没有遮挡了，没人干预了。哎，这个事眼看就成了。西门庆这两天就合计什么日子把潘金莲给娶过去。西门庆进屋一瞧，王婆跟潘金莲两人脸色都不好看。这一问，王婆再跟他说，昨晚整折腾一宿，今儿早晨还来了个乔运哥。嗯，西门庆这照这么说，这尸首得快点火化呀。王婆就说的呢，不过我瞅你喝酒叔那意思啊，他今天未必能来。西门庆说，您得亲自上他家去一趟，您催着他来也得来，是不来也得来，您就说我说的。我要去呢不方便，您去名正言顺。王婆说，好吧，我去一趟。王婆急急忙忙就奔何九叔家里来了。这阵何九叔正在家里呢，昨儿咱不说了吗，何九叔由打潘金莲家里边出来之后就回了家了，找老婆讨主意来了。他进门一见自己的夫人这位何九婶儿，就先把这个事跟他说了。老伴儿啊，今天可有个难心的事，你可得给我出个主意。何九婶一听，什么事说吧。何九叔就把刚才到潘金莲家里边看见武大郎的尸首整个的经过一说。你说这个事儿我得怎么办呢？明天他们就要火化，真要是火化了，这可就死人口里无招对了。我担心那武松回来，你说能不能找我问这个事儿呢？何九婶半天没言语，最后说话了。我说呀，这个事儿你不能按他们说的去办，不能火化。对，我说也是。你要是把尸首给火化了，烧成了灰儿，武松要是一回来听说他大哥不明不白的死了，一问谁给火化的，是你火化的，一找你，你什么答不出来，这事不就麻烦了吗？再者说了，这个潘金莲和西门庆他们两个人勾勾搭搭，出入在王婆的茶房里边，子时街的街坊邻居没有不知道的，人嘴谁也封不住啊。这风要是越吹越大，吹到武松的耳朵里边，那武松更得起疑心呐。那武松那可是刚强硬汉子，景阳冈上打过虎的人呐。啊，他对他哥哥听说那就是对待亲生父母一样，他要听到这个消息能就那么拉倒吗？嗯，这个事儿会越闹越大，说不定把你给连络里边去。这样呢，咱们得想办法摘出来。那你说咱们得怎么摘出来呢？你呀，干脆明天就不去，给他来个软磨硬泡。他不说要火化吗？你就找出各种理由来，
你说不行，等一等。你一天抻两天，两天抻三天，抻到武松回来之后，看到他哥哥的尸首了，然后再火化。哎呀，可是这个武松他什么时候回来没准日子，这西门庆他不能饶我呀。这西门庆也是了不得的人呐，啊，西门庆在对我产生了疑心，以为我向着武松诚心要把他们这个事儿给捅漏了，西门庆再差人把我给害了，你说我这也受不了啊。那不要紧呐，你别让西门庆对你产生疑心呐。那我老不火化，西门庆能不对我产生疑心吗？这样吧，你呀装病。哎，对，我装什么病呢？可你这个老爷们可真是，你装什么病还得我告诉你呀？你自个儿琢磨着装什么病好，你就装呗。哎，我头疼，我头疼，我昨上他家去还没头疼呢。对，我就说偶感风寒，我头疼，头疼，我躺在床上。头疼得脑热呀。西门庆、王婆他们要真要来喽，一摸我脑袋冰凉，没发烧，那怎么头疼呢？头疼不行，那我怎么办呢？我胃口疼，我胃口疼，胃口疼，这脸上也不挂相啊。哎，老婆子，我跑肚拉稀怎么样？你这个人可真是，怎么还跟我商量啊？你跑肚拉稀怎么跑肚拉稀呀？我想办法让他跑肚拉稀。平常人们都说呀，喝凉茶吃地瓜是防倒无他，说这个凉茶跟凉地瓜混在一块准闹肚子。我呀，我就喝凉茶吃地瓜，我让他肚子里边防倒无他。我跑肚拉稀，这一拉稀脸上就挂色儿，然后我就在床上一躺，明儿他们再来找我，我就动不了了。我就说我有病，我这一病就病他几天，一直病到武松来了，然后再给他火葬。对，就这么办。找地瓜，好嘛？这位何九叔头天回来之后，在家里边是喝凉茶吃凉地瓜。这边还真见效，肚子里边嘁哩咕噜，昨天晚上就上茅房，这一宿折腾了两三回，今天早晨起来呀，两腮真抽下来了，躺在床上盖着被在那哼哼嗨嗨，这叫四分病装九分。他哼哼嗨嗨这功夫，王婆就来了，真让他猜着了。王婆这一叫门，何九婶先出来了，谁呀？我王婆。哎，你等着啊。何九婶先到屋里边跟何九叔打了个招呼，我告诉你呀，王婆可真来了，你可装得像着点。哎，我知道了。何九婶转身这才把门开开，把王婆让进来。王婆进门往床上一瞧，哟，这怎么的了？何九叔啊，你病了，怎么这一夜不见脱相了都？哎，别提了，昨儿个我从你们那儿回来之后啊，到家里这肚子就绞着劲儿的疼啊。昨晚上这一夜一共上了18趟茅房，我就觉得眼睛前边冒金花，脖子后边冒凉风啊。我瞅着意思我要完。别家，你哪能完了啊？我问你，那个武大那个尸首怎么办呢？武大尸首？现在我顾不得武大的尸首了，说不定过两天该处理我的尸首了。怎么净说这些丧气的话呢？我告诉你呀，王婆子，武大那个尸首啊，你先在那儿停着，等我这两天呢挨过去，病见好，我再帮着你们呢弄到城外把它火化喽。你听见没有？看着样你动不了了。我动不了了，老天爷来了我也不能动了。哎，那好吧。王婆一转身就出来了。王婆心里合计，这个何九叔突然就病了，你说他装病吧，他真脱了相了，
你说不是装病吧？怎么病得这么快呢？回来他跟西门庆这么一说，西门庆一听，这个事儿不能等着他。他要是病个七天八天，武松要赶回来了，这事儿就麻烦了。西门庆说，我跟你一起去。西门庆跟王婆转身就又回来了，来到何九叔的家里。何九叔一看西门庆亲自来了，心中暗想，这里边更有原因了。西门庆，你小子也不怕别人议论了，你着了急了。西门庆站到何九叔的床前，先问何九叔的病情，最后跟何九叔讲，九叔啊，我看那个事儿咱就别等着你病好了，武大的尸首您已经验看完了，只要您点了头了，这个事儿您就甭管了，我找几个人把他发送了得了，您看如何呀？啊！西门庆这话说到这儿，何九叔心里边咯噔一下子。何九叔心想，他要找人发送，还说我验看完了，我这个责任还摆脱不了，这怎么办呢？我要说你别发送，那西门庆对我肯定产生疑心的。何九叔没主意了。他拿眼睛瞅着自己的老婆，他看他干什么？他向他在说呀，老伴儿啊，我可没辙了，这个事儿你看应当怎么。王婆告诉潘金莲，你年轻没主意，有什么事儿跟我说。潘金莲此时方寸已乱呐、啊、王干娘，那好，我听您的，您说我现在得怎么办呢？你呀，上楼少说话多哭，你看着武大郎，你瞧他要干什么，随时告诉我，听见没？哎，好吧。王婆出了潘金莲的房门，回他自个儿家了。潘金莲转身上楼，来到床边坐在这儿了。这阵武大郎面色焦黄啊，躺在床上在这一口一口的喘着气。潘金莲坐在床头这儿就抹眼泪儿。武大郎瞧了瞧潘金莲，金莲你别哭，这个事儿我不说了吗？不怨你呀，你毕竟还年轻啊，不怕没好事，就怕没好人呐。咱们这个事儿是没好人，这个西门庆不是个好东西，你等着等着，我兄弟回来的，跟他没完，我现在恨不能马上我把他抓过来，我咬他两口才解气呢。这阵武大郎啊又怪西门庆了。潘金莲没有话说，光听武大郎在那自个儿叨咕。待了一会儿，武大郎又说了，金莲你上衙门里边去一趟。我上衙门里边干什么呀？你到那儿啊，去找武松的好朋友，你给我找两个衙门里的差役来，我把这肚子话呀得跟他说说呀，我要不跟他说说，我心里憋得慌，我让他给我出出气，找那西门庆去，我打不过他，我告他。你快去，听见没有？你要还承认是我老婆，你就给我跑这趟腿儿。我现在已经走不动了，我要走动的话我就自个儿去了。潘金莲说，好吧，那你在这躺着，我上衙门里去。潘金莲急忙出了自己的房门，下了楼，出了大门就奔王婆这儿来了。一见王婆，先跟王婆汇报，她输了，
要让我上衙门里边找两个公差来，他有话跟他说，您说这怎么办呢？王婆一听，哎呀，那可不行啊，那你要上衙门口里边找俩公差来，这武大郎嘚啵嘚啵把这事跟他那么一秃噜，这事这不就要漏了吗？那您说我得怎么办呢？这个事儿啊，这么的，你按我教给你的跟他说，你这么办这么办，然后再这么办，听见没有？好吧，我就听您的了，快去。哎，潘金莲待一会儿的功夫又回来了，回到楼上，在武大郎的床头旁边一坐。你给我找他们了没有？我去了，人家衙门里的公差今天都出去了，说郊外有个大案子没人。哦，那你就明天去吧。哦，不过我从那儿回来，在路上我想啊，大郎，明天我要去喽，我把两个公差找来，你要跟他说什么呀？我跟他说什么？我就说西门庆他怎么欺负我，我告他，我让他们给我找人写状子。大郎，你光想到这个了，你为我想了没有啊？啊，你跟他这么一说，这不就等于把这个事儿都给张扬出去了吗？衙门里的公差知道了，整个衙门里边也都知道了，这样的话武松回来之后一定也得知道，那你还让我活不活了？闹得满城风雨，我还有脸面见人吗？啊，你要不愿让我活的话，那你就等着我先死，我上吊，我死了之后你爱找谁就找谁，那我就不管了。说着潘金莲又哭了。潘金莲这一哭，这武大郎心里边就受不了了，这是个心慈面软的人。哎，金莲，你别哭，你别哭，这个事儿啊，说句实在话，我刚才呀还没想这么周到。是啊，要把公差找来这么一说，就等于把你们这事儿给张扬出去了，可是不说我心里憋得慌啊。好，金莲，我冲着你，这公差我先不找了，不找了，我就等我兄弟，我兄弟回来，这我得跟他说呀，我得跟他好好的诉诉苦啊，得让我兄弟给我出这口气。哼，你西门庆，你能打得过我？你打得过我兄弟吗？我兄弟在景阳岗上打过老虎，你西门庆再厉害，有老虎厉害吗？嗯，我兄弟那可不像我这样的人，三扁担打不出个屁来，我兄弟那是火爆脾气，那是英雄汉子，一身武艺，说打就落，西门庆那样的扛不住我兄弟打，我让我兄弟把西门庆这个兔崽子把他宰喽。武大郎越说这气越大，手气得直哆嗦。他一说到这儿，潘金莲在旁边一言不发，但是潘金莲心里边咯噔一下子。是啊，武松对潘金莲来说，这可是个很重的精神压力。武松要一回来，潘金莲也意识到这事儿可就麻烦了，但是究竟应该怎么办，潘金莲这阵自个儿也没有准主意。武大郎就好像中了神经病一样，躺在床上自个儿在那磨磨叨叨的一句说，我兄弟快回来了，怎么还不回来呀？也就这几天了吧，兄弟哎，你快点回来吧，你哥哥等着你等的都着了急喽，快点吧。挨到吃晚饭，潘金莲给武大郎做了晚饭端上来，武大郎没吃，他心里边浇着窝憋着火，吃不下去。
潘金莲安抚武大郎在这好好躺着，自个儿说到外边要给他找个大夫，找个先生。武大郎点了点头，潘金莲下了楼就到王婆这儿来了。到王婆家里一看呢，这功夫西门庆也来了，在这屋里坐着呢。潘金莲一进来，王婆一瞧，哎呦，来得正好啊，快点吧，把门插上。咕隆咕隆，门插上了，三个人在室内密谋。王婆就问潘金莲，怎么样，他这一天跟你净说什么了？他跟我没说什么，他就一个劲儿的说等着武松回来。我就按您教给我那话跟他讲了，他说那衙役他不找了，但是他要等他兄弟回来。他说等武松回来要跟西门庆算账。他说武松景阳岗上打过虎，西门庆再厉害能有老虎厉害吗？他说非让他兄弟要西门庆的命不可。西门大官人，您说这事怎么办？西门庆一听这话当时脸白了。那西门庆不是会练武术吗？他是会练武术啊，他那个武术分对谁使啊，景阳岗的打虎英雄武松整个阳谷县的是无人不知无人不晓，而且又是衙门口里边的都头。武松那可不是武大郎啊，谁都可以扒拉过来扒拉过去的。武松这两个字一说出来对人就有威慑力量。西门庆一听说武松回来，武大郎要让武松要他的命，西门庆心想自个儿将要面临着一场鏖战，能打得过武松吗？那武松打过老虎，西门庆别说打老虎，他连狼都打不死。西门庆心情有点紧张，别看平素说大话行，真要到了真格的时候，他也得掂量掂量自个儿有多大分量。西门庆脸白了，潘金莲不说话了，王婆也不言语，屋子里边一时沉闷。停了有那么两三分钟，王婆瞅了瞅潘金莲，又看了看西门庆。王婆说了，哎呀，看来这个事儿啊可得想个好主意呀、啊、要是不想个好主意，等着武松要是回来，这事可就不好收拾了。我说你们二位有什么高见尽管拿出来吧。西门庆说，王干娘，我没有什么高见，您是老手啊，对这方面的事儿您肯定主意多。这什么话呀，我怎么是老手啊，我这头一回摊上这个事儿啊。金莲你呢？潘金莲说，我现在就心慌意乱，不知道怎么办好。嗯，好吧，这么说吧，你们俩是愿意做长久夫妻呀、啊、还是愿意做露水夫妻呢？西门庆说，王干娘，长久夫妻怎么说，这个露水夫妻又怎么讲呢？要做露水夫妻，那就像露水一样，早晨出来中午就没了，短期的。要想这样呢，我告诉你金莲，那我有主意，你现在回去见了武大郎，就在他床头一跪，你挑着他爱听的话，挑着打动他人心的话，你就说上这么几句。武大郎那个人我看出来了，那是个窝囊废，那是个软心肠，扛不住你几句好话，几句好话你就把他说过来，你就告诉他别跟武松讲，保存你的名誉。这样的话呢，这个事儿就平息下去了。武松回来，武大郎不跟他说，别人谁能跟他说呢？等着过一段时间之后，武松也许有什么公事，奉衙门里的公差又走了，那你再偷偷的上我这儿来，跟西门大官人你们两个人在此幽会。如果要是武松你回来，你们两个人那就都给我老老实实的，这就叫露水夫妻。西门庆说，这不行，这露水夫妻我不干，我现在对金莲那是一天不见我都心里难受，我想得慌啊。干娘，那您说说这个长久夫妻得怎么做呢？要是做长久夫妻的话，
西门大官人，那可就得借助点你的力量了。什么力量？你不是开药铺的吗？你呀，就请个大夫，给武大郎假装看病，给他抓一副药。这副药抓完之后，在里边你再多加一味药。加什么药？加点砒霜。嗯，对，就是这个药。把这药加里边之后，熬完了之后，让武大郎把它喝喽。喝完了，他也就拉倒了。俗话说，人死债烂呐、啊。他死喽，还往哪儿找招对去？把他，咱们再来个火葬，古尸一化，灵堂一搭，金莲穿上校服，你就在这一哭。武松回来之后，你就告诉他，你哥哥突然一天得了个心疼病，死了，古尸化了，他能把你怎么的？你是嫂子，他是小叔，小叔能把你那个嫂子如何呢？嗯，金莲，你出嫁从他的兄，再嫁就从你自己了，你愿意嫁给谁你就嫁给谁。你可以给武大郎守孝，守他个一年半载的，孝期一满，这边呢，西门大官人就派人登门求婚，找个能说会道的媒婆，跟你那么一说，咱们走个样子，反正咱们也不当什么诰命夫人，也不受那个贞洁牌坊，吹吹打打的你就过去了，到了西门大官人家里边，你就是称他的夫人了。啊，到那个时候，一呼百诺，吃好的穿好的，你就乐乐呵呵的过一辈子，这多好啊，这就叫长久夫妻，你看如何？这句话说完了之后，西门庆没言语，潘金莲也没言语。潘金莲当时脸色有点变了。啊，孟干娘，你是说要让我害了他啊？怎么着，事到如今也只可如此了，量小非君子，无毒不丈夫，你们俩愿意不愿意吧？西门庆眉头一皱，牙咬，对，就得这么办了。王干娘，要当这长久夫妻，金莲，你敢不敢？潘金莲琢磨了半天，孟干娘，我看要不先当露水夫妻吧。先当露水夫妻？我告诉你，金莲，我刚才跟你说那番话，我说你要当露水夫妻可以那么做，我那是说了一半，还有一半没跟你讲呢。这个露水夫妻可也当不长啊，金莲，事儿在这明摆着，你们两个经常到我这茶房里边来，我在外边给你们关风，给你们望哨，我不给你们走漏，可别人能给你们走漏啊？啊，我这个嘴封着，别人那嘴没封着，街坊邻居那么多人都是长着眼睛的，谁看不见呢？啊，你们两个经常来，要没有武大郎捉奸这场事儿，那也还有情可原。武大郎这一捉奸闹得那么热闹，院里院外的吵，最后我背着武大郎过他那边楼上面去了，街坊邻居有看不着的吗？啊，人家看着之后能不议论吗？有道是唾沫星子淹死人呐。武松回来之后，街坊邻里要把这个话传出来，传到武松的耳朵里边，武松能不往心里去吗？他准得打听，他准得问呐。他万一要问到武大郎的身上，问一回他不说，问两回他不讲，他要是日子长了问多了，毕竟人家是亲兄弟呀，毕竟武大郎心里边憋着这口气呀，三斗两斗就想把这话说出来。武大郎把这个话要跟武松说明白了之后，那武松能饶了你吗？能饶了西门大官人吗？到那个时候啊，武松就不是景阳冈打虎了，那武松就是打你们俩了。这个事儿成破厉害，我可都给你们说明白了，你们看着办呐。要是把武大郎这一下子置于死地，那可就永绝后患了。金莲，办事儿不是我太绝，这事儿明摆着就得这么办。
你愿意跟那武大郎啊？啊，长得没有三块豆腐干子高，三分像人，七分像鬼。嗯，你跟他怎么过这一辈子？你看西门大官人长得多好啊，你们两个天生一对，地配一双啊。别怕对不住自个儿的良心，良心卖多少钱一斤呢？啊，俗话说，修桥补路活受罪，坑蒙拐骗享富贵。琢磨琢磨，到底走哪头？你说吧。西门庆说：“金莲，事已至此啊，咱们逼到这步了，就得这么办了，别的无路可走，这是一个万全之策。”你听我的，没错。潘金莲这阵儿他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他现在就好像上了西门庆和王婆两个人摆的这只船，一个是摇橹的，一个是掌舵的，这只船一步一步的在向深渊驶去，潘金莲站在船上已经无法摆脱了。那好吧，要不就依着你们，不过我没这个胆子。王婆说：“那没别的，没那个胆子，我帮你的忙吧。”啊，王干娘，你帮我。对，不过西门大官人，这话可说明白呀、啊。这个事儿要是发了，可是人命官司。我老婆子给你帮这个忙，这可是玩命的事儿啊。我知道，王干娘，我绝不亏待您。说着话，西门庆一伸手掏出十两银子来。王干娘，这您先收着，事成之后我另有重赏。哎呀，西门大官人，行，冲这手我愿意帮你这忙了，你是明白人。好吧，就这样。金莲，你不说出来跟他要请大夫吗？啊，嗯，西门大官人，你那个东西能什么时候拿来？西门庆说：“今天天晚了，我明天晚上拿来。”那好吧，咱们就定在明天晚上动手。好，三个人商量完了，潘金莲又回来了，到楼上一见武大郎。武大郎问他：“你给我请的大夫呢？”“啊，我上街上转了几处，那大夫都不好。那个王干娘说了，她说东门里有一个刘大夫，医术最高了，他叫刘一贴，专治跌打损伤的。啊，那你明天去找他去。对，我明天找他。好。到了第二天，潘金莲吃完了中午饭又出去了，到王婆那儿待着去了。傍天晚的时候，西门庆来了，提着药包子来的，这是一副中药，单独还有一个包，这包里边就是砒霜。把这药包交给了王婆，王婆看了看这个东西，告诉潘金莲：“你提着这包，我跟你一块过去。”走，安排好了部署，两个人过来上了楼了。一进这个房屋，武大郎一看王婆跟潘金莲进来了，想要在床上欠欠身跟王婆打打招呼，没动得了。哎，别动了，别动了，躺着吧，躺着吧。哎呀，你是这个西门庆啊，这个小子这个手怎么这么黑呀、啊？我可真没想到啊。行啊，今天金莲呢跑了一大圈啊，到底给你找着个大夫啊。可这个大夫呢偏偏不凑巧，人家呢也等着要出诊，门口有个车在那停着呢。我一看让人家上这儿来吧，人家那边有先来后到啊，我就跟他说了。我说你看怎么办呢？大夫一问怎么的了，我就跟他说，说你卖炊饼的时候跟人家口角两句打起来了，挨了几拳头，挨了几脚，躺在床上不能动了，心里窝了口气。大夫说：“哦，要是这个事儿的话，那我先不用去看，先给你抓副药，先吃吃瞧瞧，要是见好的话呢，我就再给你抓一副，要不见好呢，明天我再去。”就这么定的，我跟金莲一块去的。这个大夫啊，那可是咱们阳谷县城里边专治跌打损伤的名医呀。大郎，这药给你抓来了，你把这药今天晚上熬了就吃了啊。武大郎听完他们说这话：“我不吃。”
这一说不吃，把潘金莲吓得当时脸就白了。潘金莲他做贼心虚呀、啊，他以为武大郎知道这药里边有毒药呢。啊，大郎你怎么不吃？我也不治我这病，我就等着我兄弟回来之后，我让他看看，看看他哥哥让人家打成什么样，让我兄弟好给我报仇。王婆说：“哎呦，大郎啊，这可不行啊！有病哪有不治的？必须得吃这个药啊！”哎，我不想吃啊。潘金莲说：“大郎，你吃吧，你不吃药，那身体不会好的。万一要中了的话，你兄弟回来，我可担罪不起呀。”就是嘛，金莲，别听他的，下去熬药。潘金莲到底下熬药去了，药包子打开。倒到药锅里边，坐到火上，他熬这药，药熬好了得后加这砒霜。潘金莲没有胆子往里加，他在下边喊王婆：“王干娘，您快下来！”他一喊王婆，王婆又到上面下来了。怎么的了，王干娘？这药怎么往里加？躲开，瞧我的！王婆伸手把这砒霜就拿出来了。砒霜是单独一包，砒霜这种东西。又叫三氧化二砷，俗称砒霜，中医学上用这种药外用去腐杀虫，主治什么累痢疮啊、痔疮啊等等的。内服呢，用量极微，入丸剂，主治含笑、疟疾等症。这种药是大毒。王婆把这砒霜一抖喽。就倒在这药锅里头了，呼弄完了之后，略微熬熬，把这个药汁子倒到碗里边，告诉潘金莲，把这碗端上去，给他喝了。啊，我端着给他喝，您跟我一块走。好，我跟你一块去，走吧。潘金莲端着这个药碗就上了楼了，他往楼上走着，这两只手一个劲儿打哆嗦，他心里在想，这个药。究竟该不该给武大喝呀？我和武大毕竟是这么多年的夫妻呀。细想起来，武大没有对不起我的地方，相反，我倒有点对不住他。潘金莲此时的心情非常矛盾，就在这种矛盾的心情当中，他走完了楼梯，进了房门了。王婆紧跟着进来了。潘金莲端着药碗来到了武大的床前，他瞅了瞅武大：“大郎，这药熬好了，你把它喝了吧。”武大看了看潘金莲：“金莲，这药我喝吗？”武大这句问话是潘金莲竟然不能回答了，他没敢说你喝这两个字。王婆在旁边一瞧，不行，潘金莲已经胆怯了，还得我来。王婆伸手把药碗接过来给我。大郎啊，这药怎么能不喝呢？有病哪能不吃药呢？啊，快点把药喝了啊，这药喝了之后你这病就好了，听见没有？说着，王婆把这药碗就端过来了。此时武大郎对王婆和潘金莲那是一点戒心都没有啊。武大他总是用自己心里边这把尺子去衡量别人，他以为别人和他都一样，他以为天下人都像他那样善良，所以才造成了武大的